快速科普一下，富士出的最后一款撕拉片 FP100C 已在2016宣告停产，也就是说目前拍一张少一张。等一下哦，可以。你要这个姿势，就在这里录哦。那姿势正常一点。到这里看不到。最后一张。看我这四个头是转到那里面吗？对，转在里面。哎，对对，来，走吧。这样就好了吗？等一分钟，他拿出来一半是底片，另外一半是那个照片。我希望是成功。好怕。哇！哇哥！好帅哦！这是果然是新鲜。然后这是底片，这是让我那个底片，你要插手。拍一次少一次，回忆无价。隔着荧幕的我都能感受到那种喜悦跟激动。为什么要停产？被拍立的打败拍立的险象更稳定。